好，各位同学晚安。今天是礼拜一哦，虽然股市大跌不是很好，但是呢，大家心情应该算蛮愉快的，因为疫情看起来是蛮和缓的哦，并没有加剧或是其他的变化哦，所以报纸上可以看到进一步的松绑哦，包含在餐厅里面，用餐隔板1.5公尺的社交距离等等啊，可能都会有一些松绑。那这个有利于我，跟同学讲好的，如果你要上实体课程的话，会比较方便一点点哦，这样子。那今天听说也开始领取纸本的5倍券哦，不知道同学领得怎么样了哦？我们可以刚胸口部一下后面的书，要买的同学可以赶快跟我联络。顺便做1个小时附赠的学习咨询，哦，这样子。那今天也蛮愉快的啦，自然醒，然后呢，看看书。通常我都会在我的宝山里面、部落格里面把我的书单稍微跟同学介绍。哦，那今天我也是补充了一下。哦，我把书看完会稍微写一下，同学有兴趣也可以上来看一看。那这个书单其实已经贴了10多年了啦，持续不断增加中，哈哈，页面都没换过，只有这个数字换过而已啊，所以已经有5000多个浏览人次，但那个不是重点，因为我不是靠浏览人次啊，浏览人次也不多。啊，我已经更新过了，The Whistler 哦，已经贴上来了。那同学可以看到，最近的一次留言是2012年，就9年前，表示这一篇是不受欢迎的啊，这样子。那将 Question 的小说确实是不错了，我回应一下同学的问题。1个小时之前，就讲。想问大师，我不是大师啦，什么样的书籍您会重复阅读？这很难讲啦。我无聊的时候，说不定看到一本书，我就抓起来，哦，随便乱看，很随性随机啦，不一定。没事干的时候就看一看，看会不会有不同的感想、不同的体悟啊，不一定。目前导读过的书籍。大师都至少读了2遍以上，不禁好奇老师是否也会重复读 John Grisham 的作品？有《The Chamber》，我应该重复读了，不是全部读完。我又重新，因为我之前自己好玩有做一下综艺，自己翻译，所以我看了第二遍，没有全部看完了，到中间而已。然后呢，上课有时候教小说阅读，会把手边有的。书又再读一读，做课程的教材哦，像《The Great Mountain》，大概重复看过前面一小部分，上课用的。然后《Camino Island》也是看了前面一小部分，重复看过哦，这样子。所以这个没有一定啊。我突然心血来潮，有时候想到一个什么东西，好像哪里有，我会找来看一看，不会把它重复看完，因为毕竟 John Grisham 的小说一本都蛮厚的哦，这样子。除了比较例外的是《The Catcher in the Rye》，因为比较轻薄短小，也比较内容浅显易懂有趣，所以不同的时间我看，反复看，看了4遍。那今天吃完防疫餐之后呢，也在利用消化的时间，把这一本非常不错的《The Pelican Brief》重新，不是重新，从零开始看。一口气就看了8页哦，这个行云流水啦，我讲过，只要是议题跟华府有关的，跟联邦政府有关的，我大概看起来都是行云流水。毕竟我有工作经验啊，这样子还不错。好，希望有回答到同学的问题了。那以后会不会读重复读 John Grisham 很难讲，因为 John Grisham 写作的速度非常快。所以是一个很多产的作家，但他不会因为多产，速度快，他的产品或者他的作品
有任何的品质上面打折扣没有啊，所以我就慢慢看了。我相信我阅读的速度不太可能超越他写作的速度，因为我是有空才拿来看零碎时间。最近因为防疫在家，所以空闲时间多一点。一天当中就是像我今天花了蛮多时间做翻译，同学英文网页的翻译，然后呢，上网东看西看，看看新闻，然后吃防疫餐，睡午觉，然后家里面，家事整理整理，打扫打扫，大概零碎的时间我就会拿来阅读啊，这样，所以没有一定。那最近也看到，有新闻蛮有趣的讲，小朋友都不认识孙中山，我也不认为认识孙中山的重要性有太大的重要性了。以我个人而言，我对小朋友的有趣的程度跟好感度要远高于孙中山。为什么？我这边可以立刻，因为最近已经在想五倍券的问题了。这个孙中山只有100块，后面是中山楼，哦，这样子。我比较喜欢小朋友，这三个小朋友多可爱，我10倍的喜欢小朋友啊。后面还有这个不知道是不是台湾保育类动物，什么雀的，哦，这样子。所以你不要讲小朋友认不认识孙中山了，我也不太想认识孙中山，因为只有100块。我比较想认识小朋友，听说有5个小朋友，不是4个哦。这边还有一个背后灵，所以这个是5个小朋友，不是4个小朋友。好，所以我个人来讲啊，那你要小朋友认识孙中山，你就掏100块零用钱给他，说好好花哦，不要浪费了，要善用。否则你对不起孙中山。那我是个人比较喜欢小朋友，这4个小朋友加后面的背后灵，这个博君一笑，我觉得蛮好玩的。小朋友怎么可能不认识孙中山？小朋友天天都在拿孙中山哦。现在小朋友给零用钱，父母亲都不手软的，一给就是100块，就是一个孙中山。以前我的零用钱是12块。小学的时候啊，这样子。那这个12块要包含中餐，因为我如果没有带便当，就要自己到外面吃。我们小学蛮自由的，可以自己走出来吃饭哦，所以我通常就是有12块，其中包含了车钱吧，还是什么的。我记得我就会出来，小学的时候就会出来到馆子里面自己选自己喜欢吃的哦，就这也是一种花钱的训练。因为你要去吃馆子，你又要先算一下多少钱。我还记得我一次叫水饺，我身上算一算钱不够，我就跟老板讲说，来11颗水饺。老板就觉得很奇怪，怎么会有人叫11颗？他看我小朋友，他就煮11颗给我。可是那个水饺很小，就端过来之后，我一看怎么那么少，我就拿筷子开始算，算11颗，哦，没错是11颗。然后那个老板就很好玩，就走过来说：“你怀疑我们水饺会少给你啊？啊，这样子，害我吓一跳。好，所以不要放轻松了，不要大惊小怪。连我都不太喜欢孙中山，100块现在能干嘛？我还是喜欢小朋友，你看多可爱。好，这样子，所以这个议题不要再吵了。”小朋友一定认识孙中山，你每天可能都要给他100块零用钱。好，问题也回答完了，我们回到Colin Powell 的 leadership 非常不错的内容，我们继续往下看。哦，把它放大一点。好，先喝一下台湾绿茶，立顿的，回甘一下。这一包立顿，
回甘的台湾绿茶就要花一个孙中山，100多块，蛮贵的。现在物资缺乏，啊，疫情期间大家要省一点。那我之前讲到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字叫 generalship，这个不存在在我们国军的军语当中。我们虽然有一大堆死人骨头的曾国藩治兵语录，又是王阳明传习录，又是左宗棠什么一大堆的这种兵法语录、孙子兵法，但是事实上，我个人认为这些死人骨头的东西，并不能够把 generalship 交代得很清楚，所以我们顺便利用这个时间来看一看，以 Colin Powell 的观念，从美军的观念，什么叫 generalship？那我前面讲这些死人骨头的东西为什么没有用？因为它不能够培养一个出将入相的一个将才，没有办法哦。这样子，我们可以从左宗棠虽然平定了，不知道是不是平定捻乱，捻 匪。现在的战争不会有捻匪那种拿着大刀长枪在搞嘛，或者是跟孙亚中一样，拿一个那个道具关刀这边乱砍这样子，那不是现代化战争，不要被误导。好，所以我们前面讲到1960年代，Colin Powell 到陆军的 U.S. Army War College 在 Fort Leavenworth，他学的就是所谓的 generalship，怎么样当一个将官。There, Powell not only learned about generalship, but also learned about himself. Looking back years later on his experiences there, Powell explained that he had a tendency to be prudent until he acquired the information he needed. Only then was he ready to move boldly. He knew that his actions and decisions could result in loss of life. But once he decided on a course of action, he struck hard and fast, using all of the power he knew he would need to achieve his mission. 好，1960年代的时候，Colin Powell 在美国陆军战争学院学到了所谓的 generalship，如何成为一个将级军官，这个叫将才，为将之道，而且他也学习到了他自己，他更了解他自己了。那他在陆军战争学院学习为将之道的培养的这种课程的过程当中，他事后，过了好几年之后，他回想那一段求学期间的经验，这种属于比较高等的军事教育，他事后回顾起来，他解释说，在那个地方，他学到的为将之道，跟就他对自己的了解，他倾向于在没有获得要跟作战有关、敌我双方的必须需要知道的一些相关的资讯之前，不外乎是情报。他不会轻易的盲动，也就是说，除非相关的敌方我方的资讯全部都应该要知道的都知道了，都获得了，他才会采取行动，否则他会倾向于保守跟审慎。唯有在得到应有的情报或是应有的讯息都获得之后，他才会大胆的采取行动。他知道，他的行动跟他的决心会造成生命的损失，作战必有伤亡，所以他不轻易的采取军事行动，除非所有必须的条件都充分获得，其中资讯。所谓的情报是最重要的。有了
充分的情报之后，才能去做作战的判断，哦，这样子。那一旦他决定采取了某一项行动方案，他就会讲求速度，讲求所谓集中兵力、集中火力，来迅速的达成军事目标，达成军事任务。那这边讲的 “strike hard and fast”，不外乎就是我们讲的兵贵神速、速度、速决。那 hard 是说奋力一击，给敌人奋力一击，哦，这样子，绝对不拖泥带水。要就是奋力一击，要不然你就不要打哦，这样子。而且呢，是使用所有必须达成这次任务他所知道的所有的力量，这当然包含了军事跟非军事的力量，全部包含在内哦。这样，只要能达成任务，就我所知，什么样的手段可以达成任务，我通通拿来使用，而且给敌人致命一击哦，这样子。迅速，不但要迅速，而且呢，力道要够强，哦，就是速决，然后呢，能够给敌致命一击，而且要用所有必须可以用的军事跟非军事的手段，全部都要用。这个就是 Colin Powell 他的一个为将之道，要么资讯不足我不动，我资讯充足了，所有条件都具备了，我是致命的迅速一击，而且我用的手段是军事非军事能用的全部拿来用，哦，这样子，所以你要打败仗的几率基本上都很低很低，出手就是3秒 KO，要不然我就不出手啊，这是 Colin Powell。那有了这样的一些主客观条件的一种，他内心思维都有了之后，也就产生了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叫 Powell Doctrine。我们现在所看到后面要讲的 Colin Powell 他本身的所谓的信条，或者他的主义 Colin Powell 主义变成一个所谓的线性作业程序，也就完美的可以被理解。如果你不了解这个前后文，我们前面讲的这些上下文前后文的关系，你不太容易了解什么叫 Powell Doctrine。你了解了这个前后文所陈述的关系之后，你就会了解，充分的了解什么叫做 Powell Doctrine。简单讲就是，战争、出兵、作战是。哦，我们以《孙子兵法》来讲，叫“兵者，国之大事，死生之地，存亡之道，不可不察”，就是这么严重。所以他在没有所有的条件都具备的情况下，包含资讯跟情报，他绝对不盲动。一旦他获得了所有的情报，清晰明确了，做出了行动方案之后，就全力用尽诸般手段，穷尽诸般手段。迅速的瓦解敌人，哦，这样子。那我们看看他后面作者所整理出来的这个 Powell Doctrine 讲的是什么？American military force should only be used in overwhelming strength to achieve well-defined strategic national interests。美国的军事武力只能被用来以最强大的力量、最石破天惊、雷霆万钧的力量，哦，也就是用尽全力的意思，来达成明确定义的国家战略利益。我们之前讲的那个 national interest 是指说国家利益，国家利益有分 vital interest，跟 important interest 对国家最 vital 的 interest 是指
如果这个国家利益一旦没有办法满足，国家可能就会立刻陷于亡国的危机。所以一定要请全力确保，这种都是属于 strategic national interest 国家的战略利益哦，这样子。如果它是国家战略利益，需要去达成满足，而且呢又很明确的定义了，那就要请全力用军事武力来达成，否则美国可能就会陷入生存的危机哦，这样子。换言之，如果军事武力用在不是美国的重大的战略国家利益、国家安全利益上面的话，可能这个武力的使用就不具备有正当性，也不具备，也不满足充要的条件，哦，这样子。第二个是说，它是重大的国家战略利益，但是呢，定义不明确，那也不行，哦，这样子。定义明确了，资讯不明。资讯不充分也不行，哦，所以它有一些条件。I mentioned earlier that organizations often resort to invoking mud when their mission isn't clear or compelling. This is why Powell is so irritating to some who encounter him. To them, life is too complicated to lend itself to the kind of simplicity that Powell demands. But it's worth reminding ourselves that the Powell doctrine closely tracks the philosophy of Karl von Clausewitz. Clausewitz, the brilliant 19th century Prussian military strategist. No one starts a war, or rather, no one in his senses should do so. Clausewitz wrote, without first being clear in his mind that what he intends to achieve by that war and how he intends to achieve it. 好，我先讲到这个地方，仔细解释一下。那作者说，我前面有提到，组织通常最后都会诉诸于哦所谓的打迷糊仗。诉诸于打烂仗，诉诸于和稀泥。如果任务不明确，而且不够有所谓的合理可行的可行性，弄到最后就是和稀泥。换言之，任务一定要明确，而且呢，一定要具有说服力，一定要有正当性等等。那这也就是 Colin Powell 为什么对一些人去跟他唱反调的人感到非常的义愤填膺，非常的生气的原因。因为通常跟他唱反调的人就是喜欢打稀泥和稀泥，打烂仗和稀泥的人。对这些人来讲，生命太复杂了，复杂到没有办法达到 Colin Powell 所要求的简单。生命很复杂。复杂到 Colin Powell 要求的简单达不到。我们前面记不记得 Colin Powell 讲，你要明确简单到极致，所以大家都受不了他，觉得他哦逼得太紧了，觉得他要求的太严格了，哦这样子。但我们很值得去提醒自己 ，Colin Powell 所强调的这些主张跟克劳塞维兹的所提出来的战争论里面的哲学哲理构想是非常非常接近的，哦，可以追溯到19世纪，哦，那个时候的所谓的军事理论家叫克劳塞维兹，普鲁士的一个非常聪明绝顶的非常优秀的一个军事战略家。他写了一本《战争论》，翻译成 On War 哦，这样这个你只要是军人，大概都读过，多多少少都读过。纽先中有翻了，翻了乱七八糟，我火大了，我去看英文版，还是不太容易看懂，因为他原来好像是用类似德文这种，还是不知道什么文写的，
哦，这样子，然后有人把它翻成英文，光从它原来原稿翻成英文的版本就有好几种，我连看英文我都看不太懂，更何况柳先忠居然把它翻出来好像我并不是说柳先忠翻得不好，是说柳先忠的军事素养还没有到将才的那个，毕竟柳先忠不是军人，他很会翻译，而且我听讲柳先忠。为什么会跑去翻战争论？原因是因为老蒋打败仗了，郁郁寡欢，他一直在想说为什么会输给老毛，他念念不忘在大陆的哦这个大片江山，兵败如山倒，所以他认为说原因有很多啦，他一直在台湾的这几十年当中都在找原因，原因出在哪里？所以以前我们念预校。官校一定要读老蒋规定要读的书，我们在预校、官校都要念，还要考试。像我前面讲的《王阳明传习录》，因为他认为我们的老蒋可能认为我们没有王阳明的哲学思想思维，所以我们要读《王阳明传习录》，我们还要读《孙子兵法》是不用讲了，那个要背到滚瓜烂熟，一天到晚考。然后呢，还要读。曾国藩《治兵语录》，哦，每天都在读。然后呢，左宗棠的不知道什么挖歌的，哦，打捻乱的也要读一读。还有呢，荒漠甘泉，因为他笃信基督教，哦，就是我们还要读荒漠甘泉，还要读训谕专书，也就是国防部编的一本书，哦，里面都讲了一些为将之道。什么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哦之类的这一种大将之风，你看老邱在跟陈伯维在那边，他吹够那种好像快要中风的那个样子，那个怎么能叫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呢？老邱，你想想看，你那个样子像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吗？哦，什么大汉金石流土山焦，什么乱七八糟的挖沟一大堆，我们要看那些东西，还要看。结果呢，老蒋因为英文不好，他觉得说，我们的革命实践研究院跟一大堆的什么哦将官要去进修的这些班队，里面是不是要给这些将军，大陆来的这些老粗哦将军？很多很多老粗啦，什么刘玉章啊、胡琏啊，很多都是啊。要不要念一些，让他们有一点文化，知道什么是将才？就叫了一个懂日文的，好像把日文版的克劳塞维兹，日本人先翻好的，因为之前有所谓的白团，有把在台湾的时候有把克劳塞维兹。的英文版翻成日文，还是怎么样？还是把日文翻成，日文翻成中文，好像是英文版翻成日文版，然后呢，找人把白团那边的日文版的克劳塞维兹的战争论翻成中文，但是那个翻译的人翻得狗屁不通，老蒋看不懂，就觉得说怎么越看越奇怪。可能老蒋的兵学素养也不是很好，他觉得好不通顺，就觉得很火大。然后呢，就把那个翻译人叫来问，那个翻译人就很害怕被炮决，哦，怕老蒋火大了看不懂，一问三不知，直接拿毛笔起来批，应急枪决可也。他很害怕，又怕到讲不出话来，老蒋就很火，因为那个战争论已经。从日文版翻成中文翻了三分之一了，老蒋卡在那个地方，黑人问号一堆，翻的人又讲不出个所以来，越讲越怕。然后呢，就问了，好像把身边比较稍微有懂一点洋派的人叫来问问看说，目前我们台面上一般英文比较好，对军事书籍翻译比较有造诣的是谁？柳先忠。我讲错了，柳先忠纠正我一下啦，因为我这个是印象中我不知道在哪边听到的。柳先忠就临危受命，突然说：“哦，蒋委员长召见，
他急急忙忙的跑去，一直在想什么事情召见他，是不是他翻译什么东西翻错被当成匪谍了？他也很害怕。后来老蒋就跟他讲，当场谒见老蒋，老蒋就拿那个克劳塞维兹的《战争论》的英文版问他，这个东西有没有办法翻？我原来日文翻的那个已经，哦，已经没办法，我看不懂。柳先生就拿回去试翻。翻完之后，老蒋居然觉得看得比日文翻过来的顺，他就觉得很好，心中大喜，就亲自手谕说由柳先宗继续翻下去。所以柳先宗每次一翻完一小段落，就会飞鸽传书，专人不是飞鸽传书，专人送到官邸。老蒋每隔3天就一定要看到柳先宗翻的那个克劳塞维兹的《战争论》，他觉得翻得太通顺了。我是不知道啊，因为我看英文的原版，看到有些地方都卡住，觉得那个英文原版就有问题。好，我不知道柳先宗怎么翻的，他可能也怕翻错了，老蒋直接批英吉枪决可也，所以赶快在里面用毛笔篡改一下，改成老蒋看得懂的哦，比较顺的。所以克劳塞维兹让我想到，我们以前也要看克劳塞维兹。那克劳塞维兹的战争哲学的想法跟 Colin Powell 很接近，几乎是可以一以贯之贯通的。克劳塞维兹讲什么呢？没有人愿意发动战争，或者更清楚、更明确的讲，没有人从他的内心里面应该要。认为应该发动战争，没有一个正常人，除非视觉失调，愿意这样做。克劳塞维兹是一个职业军人哦，他打过很多的仗，可是他打的仗不知道有没有打赢。他流传千古是他写的《战争论》，所以克劳塞维兹跟柳先宗不一样的地方，或者是我们讲的蒋百里，蒋百里是一个很不得了的人，他级别很高。好像跟蔡锷还是李烈钧一起在日本士官学校受训，然后跟一些日本的当年的关东军里面的那些指挥官哦是同一期的，在日本士官学校。可是呢，蒋百里每打仗必败，而且从来没打过仗。他回来到保定军校去当校长，所以听说很多保定军校的。一些打败仗的都是他的学生，他当了很长一段时间保定军校的校长哦，这样子。我们之前讲的南京保卫战抗日的时候，那个南京保卫战，他自愿去当南京保卫南京的卫戍司令，结果打了个大败仗，一部撤退大部。突围变成被他一搞，变成大部撤退，一部突围哦。那个唐生智本来要被枪毙的，因为他多次造反，反蒋，又出卖老蒋，又跑到敌对阵营来来回回搞。后来老蒋本来要枪毙唐生智，是蒋百里出来跟老蒋讲，担保放了唐生智一马哦，这样子，因为唐生智是。我没记错是保定一期的校长就是蒋百里，我若没记错的话，蒋百里也是一个我们讲的老蒋很器重的兵学家，理论一流，打仗零分，他不能跟克劳塞维兹比，因为克劳塞维兹是真的职业军人，去打过仗的哦，这样子。克劳塞维兹就讲说，没有人愿意打仗，也没有人在心智正常的情况下认为应该要打仗，发动战争。那如果没有事先在内心当中很明确的知道他到底要达成什么样的目标，借由战争达到什么样的目标，如果不明确的话，没有任何一个心智正常的人愿意发动战争，也不应该发动战争。意思是这样。那有两个先决条件，
你要先知道，你内心里面很明确的知道，我要借由战争达到什么样的目的，而且呢，我如何达成这样的目的，这两样你不知道，你就不应该考虑发动战争，没有任何人可以，除非你视觉失调。没有错，啊，那个 Colin Powell 的理论跟克劳塞维兹是一样的。In fact, when the twin criteria of the Powell doctrine, clear mission and overwhelming commitment of strength, are satisfied, Powell becomes a very unreluctant warrior. At the outset of the Gulf War, for example, he stated at a press briefing that the coalition's strategy for dealing with the Iraqi army was very, very simple. First, we're going to cut it off. Then we're going to kill him. He also wrote to Saddam Hussein that he was perfectly prepared to destroy the dams on the Tigris and Euphrates rivers and flood Baghdad with horrendous consequences. These are the words of the leader who knows where he is going and how he is going to get there. 这段讲得太棒了，让我依稀又想起1991年我在 Fort Benning 的时候。事实上，这两个标准，这个叫 twin criteria， 缺一不可。第一个，你知明确的清楚，我借由战争要达到什么样的目的，不外乎就是 national interest， 而且是 critical vital national interest。第二个是说，我要用什么手段达成这样的目标，所以 Colin Powell 的他的所谓的教义或是教条的当中所讲到的这两个要点，也就是明确的任务，而且呢要有所谓的用尽诸般手段来达成目的的这样的一个意志力，哦，那个叫 commitment of strength。Commitment 是指你付出，哦，所谓的下定决心、贯彻你的意志的这种力量，而且必须是 overwhelming， 哦，就是石破天惊的这种请全力的这种意志力，这两个缺一不可。那这两个条件，先决条件被满足之后呢 Powell 就会变得从大家口中的 reluctant warrior 变成一个 unreluctant warrior， 就是这是一个只要一启动就没有回头路的一个，直到达成目标中间不能回头、不能停的一个过程，所以他就变成一个非常主动、积极、想要作战的战士啊，这样子的勇士，这样子。那作者举例了，他讲说，在第一次波湾战争开始的时候 ，Colin Powell 发表了一个简单的记者会的简报。他说，联军哦，就是以美国为首的联合国部队的战略，来面对、处理、对付伊拉克的军队。是非常非常简单、浅显易懂，哦，不会复杂，非常简单。第一个，我们要截断敌军，那个叫 cut it off。截断敌军很简单，就是我让敌人分割兵力，兵力一旦被分割，你就会被分割包围歼灭。分割有两种，直接把你的主力部队分成很多的，哦，让你的指挥管制没有办法遂行，就会被各个击灭。第二个是让你的后勤补给的补给路线被截断，补给到不了你的第一线部队都算。所以第一个，我们要截断敌军，分割敌军也可以。Then we're going to kill it。你不管是我前面讲的几种切阻断跟分割，你都可以各个击灭。
就是歼灭敌军。我先分割你，我再歼灭你，就这么简单，没有什么太高明的学问哦，这样子。那他也写信给他要攻击的敌对阵营的敌人的首脑，就是海山，伊拉克的总统海山，Saddam Hussein。他还事先告诉你，有点像我们以前作战比较绅士一点，我不突袭你，我告诉你我要打你了。你现在投降谈判都还来得及。如果有点像我们的 ultimatum，埃德美敦书，你不理我，我就要开始发动了。而且我先告诉你我要打你了，我让你有准备。所以他还写了一封书面的书函或是公文书给伊拉克总统海山说，我身为参谋美国美军的参谋首长联席会议主席，我已经准备好，充分的准备好，要准备摧毁两河流域的所有的水坝，底格里斯河跟幼发拉底河两河流域 的水坝，两河流域上面有22个水坝，大大小小，我全部摧毁。我先提醒你，我为什么要摧毁它？不是让你没水喝，是摧毁这些水坝，让水淹巴格达，让你造成非常承受不起、非常那种惨绝人寰的结果。这还不算其他军事行动哦，前面 Colin Powell 讲。我所有军事、非军事的手段，我全部都要用到，我绝对不会客气。所以我还先告诉你我要做什么。所以之前同学讲说什么打三峡大坝，又打什么啊，违反这个什么公约，那个在我听起来都是胡说八道，不懂的哦，在那边胡说八道乱讲。第一次波湾战争的时候，我要打你的22座水坝，我还先跟你讲，每一座水坝美军都标定我可以用空中。炸射攻击，我可以用飞弹。我如果觉得太贵了，我派特工人员进去用 TNT 炸，用 C4 炸都可以哦。这样子，那炸水坝不需要全部摧毁，你懂力学就知道 为什么水坝它本身要承受两边山坡地水土保持的力，坝体坚固没有用。因为它本身依附在两边的土地的这个部分很薄弱，那你可以从它的力学看得出来，哪一个点一破坏，水的力量那个压力自然而然会把整个水坝冲毁。哦，它是靠水的力量让它的力不均匀，这个叫巧力。所以你问工兵的爆破专家，他们都知道说什么样的建筑物，我只要用多少磅的 TNT 或是 C4 的炸药炸出一个小的破损的点，它本身力量的结构改变就会倒掉，有点像我们前面看到那个什么饭店拆一拆整个倒下来一样，它就是触到它某一个重心被破坏掉就会倒下来哦，这样子，不是说像同学想的要把它摧毁掉，不用，就是几个点，水坝就会倒，因为它水的这个压力流体力学它的压力非常大。所以由这边可以看得出来，没有什么打水坝违反国际什么，老美不是打，我还先跟你讲，我给你水淹八个打哦，这样子 所以我时常讲说，战略目标以现在的科技，即使美军20年前、30年前的科技都办得到了，那个叫标定射击，我早就从卫星定位上。空中征兆上，把你重要的战略设施目标，水坝是战略目标，桥梁算战略目标。如果它可以达到战略上的目的，都叫战略目标。哦，它可以标定、设计或是破坏都可以。我们没有这种概念。哦，就是没事就来一个。哦，战备道起降，你那个战备道每一次都是那一条，人家早就标定了。哦，你到时候不要，到时候哦，那个魏凤和还是谁？哦，那个
老共的国防部长直接拍一封电报给老邱，我们决定炸你的几个地方，我先通知你。老邱，你还在搞二次大战、七八大仗、一次大战哦，这样子。好，这个我们后面再讲。45分钟，差不多，时间控制的蛮好的。我就润喉念一念，我们今天就大功告成，不要搞太累。我有提前哦，10点半，我提前了大概半个多小时来做这样的一个小单元。好，直接开始。There, Powell not only learned about generalship, but also learned about himself. Looking back years later on his experiences there, Powell explained that he had a tendency to be prudent until he acquired the information he needed. Only then was he ready to move boldly. He knew that his actions and decisions could result in loss of life. But once he decided on a course of action, he struck hard and fast, using all of the power he knew he would need to achieve his mission. With this context in mind, the now famous Powell Doctrine becomes perfectly understandable. American military force should only be used in overwhelming strength to achieve well-defined strategic national interests. I mentioned earlier that organizations often resort to invoking mud when their mission isn't clear or compelling. This is why Powell is so irritating to some who encounter him. To them, life is too complicated to lend itself to the kind of simplicity that Powell demands. But it's worth reminding ourselves that the Powell Doctrine closely tracks the philosophy of Carl Jung, Claude Severs, the brilliant 19th century Prussian military strategist. No one starts a war, or rather, no one in his senses should do so. Claude Severs wrote, without first being clear in his mind what he intends to achieve by that war and how he intends to achieve it. In fact, when the twin criteria of the Powell Doctrine, clear mission and overwhelming commitment of strength, are satisfied, Powell becomes a very unreluctant warrior. At the outset of the Gulf War, for example, he stated at a press briefing that the coalition strategy for dealing with the Iraqi army was very, very simple. First, we're going to cut it off. Then we're going to kill it. He also wrote to Saddam Hussein that he was perfectly prepared to destroy the dams on the Tigris and Euphrates rivers that flood Baghdad with horrendous consequences. These are the words of a leader who knows where he is going and how he is going to get there。好，后面这个好像忘记解释了，要水淹巴格达哦，炸掉所有底格里斯河跟幼发拉底河的流域的水库、水坝，造成重大惨痛的结果，水淹巴格达。那 这些所简单明了、一目了然，大家一看就懂的哦。这些身为领导人所讲的话，就是他知道他在干什么，他要去哪里，方向明确，而且呢，他怎么到那里，意思就是说，mission 任务就好像是你要到达的目的地，你知道你要去哪里哦，你要去台北，你人在哪里？你要到台北，还是你要到台中，还是你要到高雄？你不是无头苍蝇乱跑，或是边走边看，知道你的任务，你就是知道你要去的地方。举例来讲，用简单的话来讲，啊，一个好的领导人，第二个就是说，我怎么到那个地方去？我要坐飞机，我还是坐船，还是坐车子，还是坐什么样的车？火车、高铁，哦，还是说我坐巴士？手段
交通工具是什么？就是你的手段。你要到哪里？从哪边要到哪边？就是你的 mission。这些都明确了，任务一定会成功。用尽所有的力量，一定会成功。哦，这样。所以 Colin Powell 把一个这么大的第一次波湾战争浓缩成两个很简单的陈述。第一个，我们要把敌军伊拉克的军队分割切成两半，甚至很多很多段，然后呢消灭它，就这么简单。我的记者会的 briefing 简报就这样结束了，其他大家不用担心，交给史瓦兹科夫将军。好，这样子。啊，那个 General Schwarzkopf 他是中央司令部的司令，对伊拉克中东整个的局势了如指掌。好，我们就讲到这个地方。感谢同学。结束前再刚修好补一下。我们的五倍券领取完纸本。就可以马上跟我预约课程。我们来上实体或线上的课程都可以。买书也很欢迎。感谢同学。我们今天就提前到这个地方结束。也祝同学今天能够开工的第一天，能够都愉快，然后明天我们就按照正常的这种轮替，可能会到 Jack Welch 的 Winning 再回到管理，这样子。或者是呢，我再看了几页，有一点点感想，我也可以讲一讲，念一念这里面的，这样子。好，我们就讲到这个地方。感谢同学，晚安，我们明天再见。